你好，我是牛奶爸。行销工具有很多种啊，尤其在网络行销，这些电脑工具软体，它是一直变、一直变哈，一直在更新的，所以你永远学不完。每隔一段时间呢，你就要学一个新的工具。但是呢，学这个工具其实不会花你太多的时间哦，了不起几天的时间，你把它摸一摸，摸个几天你就熟练了哈，甚至可能一个礼拜或2个礼拜，其实你就熟练了。但是呢，学会这些工具都不是重点。哦，重点是在于你的精髓在哪边？行销精髓是什么？其实就是创意啊！你要怎么样保留你的创意，然后举办你的活动，利用这些工具去举办你想要办的这些活动跟创意。那我今天呢，最近我们这个 LINE 的工具很火红嘛，在台湾很多人，非常多人都在用 LINE，所以呢，LINE 的这个 LINE at 这个生活圈呢，有一个朋友他，我觉得蛮值得赞许的，因为他有一个。今天的有一个文案，我觉得还蛮有梗的。他说：“大家午安，我是蟹老板。今天天气很冷，记得多穿点衣服。上周送货的时候呢，遇到了一个可爱的阿嬷，她拿着500个10块钱的硬币付款。然后呢，昨天的时候啊，她就把它存到银行去，发现有一个铜板啊，是民国64年的1块钱。那民国64年的一块钱，那个时候的1块钱跟现在的10块钱是长得差不多大的，好，所以他就讲说，很有趣，哦，那个10块其实是一块，所以他就写即日起到月底3月29号止，来电消费，你只要拿着民国64年的1块钱铜板，你就可以买青鱼一片，哦，有的人念金鱼哈，青鱼一片呢，它青鱼一片在外面都卖好像将近100块吧。那他说，你只要拿民国64年的1块钱铜板，你就可以来买。然后呢，他下面还附了一张图哦，吼，他下面还附一张图，这边看得到吗？他在写，太亮了，他在写1元买青鱼，好，1元买青鱼。然后我就觉得，诶，这个不错啊，因为人家看到这张图的时候说，诶，为什么1元就可以买青鱼？好，我把那个图附上去看一下，1元买青鱼。好，那这样像这样的文案，我看了我就觉得蛮有趣的哈。那假如有些人他就是有这个有那个储存那个收集这个古钱的习惯啊，旧有的硬币的习惯啊，他们就有可能拿去买哈。然后他附这个照片里面很好玩，他就写1元买青鱼，然后底下还附了那个1块钱的铜板在上面。哦，我觉得今天不管你是用什么工具，其实你都可以用这个文案哦。铺陈在你的这个行销工具上面，所以不管你行销工具怎么变都没关系，重点是你的那个发想的文案有没有创意，有没有梗啊？那让人家消费者一看到的时候说，还不错啊，蛮好玩的，我想要参与这个活动，那你就成功啦。